蝶结。然后呢？哎，你看，有人又偷吃一颗。好，这个是你想偷吃是不是？对。哎，真的。那你应该要给怪。是。好好吃哦！我现在就正在上网去订呢。就是甜。很甜吗？而且无籽。用台语讲的叫做腰酸低，我想说不好意思，配合一下，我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在这一节就是有紫色跟绿色，有两种葡萄，一个是麝香葡萄，这个是你想偷吃是不是？对，一个是冈山秦王，近水楼台先得月。哎，真的，感谢他偷走，不是我偷走。刚刚收钱一颗，大概平均40几块了嘛，是不是？那你应该要给块，是，没有比较，没有伤害。来，大家都讲了，这个大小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差距啦。这个是超市上面买到的，这个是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个日本的冈山秦王葡萄，一样都说是日本进口哈，但是呢，大小韩国是差价贼，大跟小就是差这么多。现场来宾吃的时候可以多形容一下感受给我们，因为主持人没吃到好吗？你帮忙，你可以吃啊，你也可以吃啊，你为什么不吃啊？嗯，好甜哦。对，葡萄皮最营养了，好清爽哦。对，没错，真的很清爽哦。它都蛮大的，都很大的，对。4L 哦，猫眼是稍微软一点点，是最高的，麝香的比较硬一点点，对。然后猫眼的带一点点酸味，对对。然后那个麝香的是都淡清香的甜味。原来冈山是不是是一个日照比较多的地方？对啊，对。然后冈山秦王他们跟我讲说，秦王是什么？就是永远晴天的王国。那现在这个日本冈山的这个甜度呢，它基本上是在秀跟特秀这边之间啊，也就是说呢，它这个等级来说是比较高的。那以在超市里面买到的呢，大概是在这个地方啦，就是会差一阶啦，所以呢，超市也没有说不好哈，大家各有选择。因为我刚正在喝果汁，所以我本来以为我会完全感觉不到甜味，结果没想到我觉得它还是蛮甜的，可见它原来甜度很高。宇轩有在吃美食的，对，我刚才拿很久。很重，你刚拿，对，真不好意思，真不好意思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不是真的很重，我这样拿很重。